Recording. 各位领导、各位专家，大家好。今天我跟各位汇报的题目是中医合法化推动菲律宾中医药发展及其展望。我是郑启明，来自于菲律宾。首先，我想通过以下几个方面来汇报菲律宾中医药的历史和这几年的发展。第一个方面，菲律宾中医药发展的历史，它和中国、菲律宾两国的历史交往有着息息相关的关系。中菲两国的经济贸易交往呢，早在14世纪就有通商往来。我们大家所知道的那个郑和下西洋15世纪的时候，率领船队到访过菲律宾群岛，所以棉兰老岛的三宝岩呢，就是以他的名字来命名的。16世纪，两国间的商船往来更为频繁，所以当时中国向菲律宾出口丝绸、生丝、铜器、瓷器和粮食，那中药也成为两国贸易的重要的一个组成部分。在西班牙殖民时代呢，中医药就随着中非贸易来到了菲律宾。在当时的条件下，侨胞的防病治病，中医药是起着最主要的一个作用根据这历史记载侨社的主要团体义诊施药都是以中药为主，为侨胞的健康保驾护航。在1975年中非正式建立外交关系之前这个菲律宾与当时的台湾政权有着医疗互惠，所以有一个菲律宾的政府职业注册署呢，已发出了10几张的中药师的执照，这是当时的历史条件下。但是由于西医协会和西药商会的反对，所以呢后来没有再更新和注册。那中非建交以后呢，随着中非双方的文化和科技的交流然后呢，有部分的菲律宾西医师也来到中国学习针灸，然后针灸也开始在海外，包括在菲律宾的主流社会有人认识，所以也有部分菲律宾的医生是在美国、在澳洲去学习到针灸的这个包括中医部分的一个中医针灸的一个理论和在医学界的应用。所以菲律宾的医学界呢，开始也对包括针灸学的传统及替代医学有着支持的声音。但作为传统医学一个重要组成部分的中医，并未被主流社会所认识。所以你可以在这个报章、杂志和新闻媒体上搜索一下，都可以看到，在菲律宾中国医生这个是非法行医被菲律宾国标级被菲律宾政府抓捕。那这些呢都是在中医合法化之前，中国医生所受到的不公平的待遇。虽然华社的很多团体商业团体跟政府部门有很多的沟通，但是因为在中医合法化的这个一个前提下，没有得到这个政府的一个正式的承认，这些呢都是临时性的一个解燃眉之急，但是整个行业的发展和影响还是受到比较大的影响。这是2017年的一个新闻，中药店都被查封所以这些相关的中药产业的发展都受到极大的限制。那从我们在菲律宾开始推动中医的合法化以来呢，首先我觉得对主流社会的一个教育和一个交流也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在2005年的时候首次在菲律宾东方大学医学院设立了一个中医短期课程，这个课程是以
当时的这个我们这个海外留学生的中医教材为主啊来设置的。菲律宾呢，其实在1997年就通过了一个传统医药法案，这个叫做 Recovery Act 8423。那在这个法案下面呢，菲律宾政府承认传统及替代医学的地位，并设立了这个传统及替代医学发展基金，成立了菲律宾传统及替代医学研究院，作为这个负责菲律宾传统及替代医学的研究、管理及相关的标准的制定。在这样的前提下，我们呢也创立了菲律宾中医及针灸学会，然后通过学会呢来组织这一个中医和针灸的一些培训和活动，组织学会活动。那通过开展义诊来服务侨胞。那这个义诊讲座呢，也得到了福建中药大学的支持。同时，我们也跟菲律宾大学里头的孔子学院合作，去宣传和推广中医文化。那在2018年嘛，我们也拜访了菲律宾当时的卫生部部长及菲律宾的总统中国特使，提交了菲律宾中药发展的草案，以及中国菲律宾中药中心的建设方案。同时呢，参与了这个中非文化的“一带一路”的健康产业的合作论坛，去推动更多的主流社会的民众和各个阶层来了解中医药。2019年的时候，我们成立了中国菲律宾中药中心，在福建中药大学的支持下呢，中医药中心呢，的目标是宣传中医的文化，提供中药医疗服务，还有建立专业的中药的产学研的平台。这是我们设在菲律宾的这个大马尼拉区的一个中心医疗设施，中国菲律宾中药中心，也得到了各媒体记者的关注和报道。那中医药的发展，其实这个媒体的关注也非常重要，也为我们呐喊，也为我们推动中医药的合法起了极大的一个帮助。这是凤凰卫视呢，在2018年的时候专门来访菲律宾，采访我们菲律宾中医药的一个现状。那国家中药管理局也来菲律宾做调研，也关心菲律宾中药的法律法规及其相关的发展，也让我们菲律宾中医及针灸学会的同仁得到了很大的鼓舞。那当时的国家中药管理局代表团呢，也拜访了菲律宾卫生部及菲律宾传统及替代医学研究院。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这几年的新冠疫情呢，的中医药的一个经验和应用呢，也助力菲律宾新冠疫情的防控，同时也推动了中医纳入菲律宾的医疗体系。在新冠初期开始的时候，菲律宾卫生部就表示，中医药可以考虑作为新冠肺炎防控的一个选项。那这个应菲律宾政府的要求，中国医疗专家组也来到菲律宾，参与到菲律宾刚开始的新冠疫情的防控。那医疗组呢，这个医疗专家组也来到中国菲律宾中医药中心呢，跟我们分享了，他们在武汉，这个中医药如何参与到这个新冠疫情的防控的一些具体的措施，给了我们很好的指导。那中非关系的改善呢，其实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前提。所以刚开始疫情的时候，中国政府是第一个捐赠了菲律宾100万剂的科兴疫苗。所以呢，在这样的一个中非关系的一个良好的一个互动和前提下呢，菲律宾整个社会对中药的认识有了一个比较正面的一个发展。
所以我们也应这个菲律宾最大的这个华商团体菲华少年总会的邀请，为华社侨胞介绍中医药防治新冠肺炎的方案与措施，也跟不同的团体不同的这个社团组织的邀请去分享这个中国经验。那同时也参与到国际间的这一个中医药如何参与到这个防疫和抗疫的工作同时呢，我们也在新冠疫情期间呢，也为菲律宾的卫生部跟药物署做了一个专题讲座，就是新冠疫情中医药如何参与到新冠的一个防治工作和它的意义跟不同的主流媒体、主流社团也做了很多的这些讲座。那这些工作呢，其实让这个整个华社呢，和主流社会呢，对中药有了更深的、更进一步认识，也为我们中药的合法化呢，起到一个非常重要的推动作用。所以，中国驻菲使馆也对我们中药中心的同仁牺牲小我。当时在这个封城期间呢，还负责华社的抗疫委的中药防疫抗疫的医疗咨询服务，而得到表彰。那我本人呢，也参与到这个抗疫活动呢，也得到这个中国驻菲使馆黄锡麟大使授予的华裔抗疫突出奉献奖，也对我们的工作意义的高度的肯定。通过这些工作呢，我们也推动了这个跟菲律宾卫生部的合作，使中药的合法化的这个进程呢加快，并得以实现。那这些呢，你看从这个菲律宾卫生部的网站，你都可以看到这个长期以来，这个对这些非法的行医各方面呢，都是一个加强的一个管理。但是正是因为这样子，没有中医的一个合法的一个行医的一个途径呢，很多中国来菲的一些专业人员或者商业人员都会受到不公平的待遇。在2019年的时候，我们就向卫生部提交了一个这个传统离替下一些部门关于菲律宾中医指南之职业标准的一个执行方案。那通过这个方案呢，菲律宾卫生部也批准了我们成立中医职业规范的一个标准这个技术工作组。那这是我们工作组的第一次会议。同时呢，也跟这个相关的这些从业者和学生讨论如何专业的管理中医的一个诊所诊疗，它是一个什么样的标准，它需要一个什么规范，我们也做一些相关的一些讨论，然后最后形成了一个具体的中医职业这个标准的这个方案。这个方案也得到了这个4周年专家组的一个大力支持。那这是我们第一次的这个卫生部的一个听证会的一个通知，在疫情期间呢，都是通过网上来达成的。那总共呢，经过了4次的听证会最后呢菲律宾卫生部部长签署了中医职业规范标准的一个方案，那成为菲律宾传统的替代医学部门下面的一个专门的委员会，中医委员会。那也意示了中医在菲律宾的行医有了自己的标准和管理。那在菲律宾每一年召开的这个传统医学传统替代医学论坛呢以前是没有中医的这一个项目的。那自从我们这个批准以后呢，我们就成为
菲律宾传统的替代医学一个非常重要的组成部分，也在这个论坛上面呢，中医自己有了一席之地。所以从2020年的传统医学论坛，中医就有专门的一个分论坛。那这是当时菲律宾的这个卫生部副部长，也是现任的菲律宾卫生部的代理部长，专门对这个论坛的召开给予的祝贺。那这是我们中医分论坛的一个情况和我们的主持。那经过菲律宾卫生部中医认证委员会的一个成立那中医呢终于成为菲律宾医疗体系传统医学部分一个重要组成部分。中医的行业规范标准的一个建立是菲律宾中医药发展的一个重要的里程碑。这个菲律宾卫生部，这是菲律宾卫生部发布的一个中医职业标准和包括对中医课程的一个内容的一个认证，以及中医诊所、中医职业人员的一个规范那这是这个菲律宾卫生部对我们参与到这个方案的制定的一个肯定，一个对我们的一个嘉奖。那也因此，我个人本人呢，也获得了菲律宾有史以来的第一张的中医职业资格证书在这个中医的合法化过程当中呢，我们也得到了历任的中国驻菲大使的关心和支持。这是前任的中国驻菲大使赵建华听取了我们的推动中医合法化工作的一个汇报。那中国驻菲律宾特命全权大使黄锡麟先生在菲律宾新冠疫情反复蔓延的时候，也特别鼓励菲律宾的中医药界发挥中医药助力新冠疫情的防控的优势，来贡献我们的心力。那驻菲大使馆也特别颁发表彰函给我们中心和我本人，表彰对菲律宾中医指南的制定及中医资格规范标准制定的一个突出贡献这也是得到了我们黄锡麟大使的肯定。那有了这一个中医的一个职业资格标准，并得到政府的一个管理的下面呢，中医药的发展才能够迎来一个真正的一个良好的开端。所以，随着中非关系的深化，也推动了包括中医药在内的经济和文化的交流那在这样的一个中医的整个纳入到菲律宾卫生部的一个传统及替代医学的组成部分以后呢，有了这个标准，我们也当时在这样的一个很好的条件下呢，成立了首个的符合该标准的中医学院，就菲律宾奇方中医学院。菲律宾奇方中医学院呢，当时的这个开学典礼菲律宾卫生部传统替代医学总干事专门呢在线上给予肯定以致辞中国驻菲律宾使馆文化参赞李威业代表中国驻菲大使黄锡麟致辞希望说通过这个中医教育的一个推广，能够进一步推动菲律宾中医药的一个发展福建中药大学校长李参东教授呢，也希望通过这个菲律宾奇方中医学院的一个培训和教学，来带动菲律宾的这个高等中医人才的一个培养这是我们成立的时候的一个教材。那作为这个学院呢，我也简单介绍一下在疫情期间呢，我们都是通过线上这个课程然后呢设立了一个是中文的课程和一个英文的课程，针对不同的人群，然后可以希望达到我们的教学目标。第一个就是弘扬中药的一个文化的发展。
能够培养中医药的专业人才，进一步加强中医药的学术研究。那在3个方面呢，来达到一个专业的一个培养。第一个是中药配药师，这是以前没有的，在菲律宾没有的类似的相关课程。第二个就是针灸师的一个培养。第3个就是中医师的培养，这是我们目前奇方中医学院培养的一个3个主要的一个方向。目前来说，我们有近30位的学生在学习中医。同时呢，通过菲律宾中医及针灸协会更有了凝聚力，因为有了一个标准，有了这样的一个合法的地位，大家的对未来方向更加明确。这是学会呢组织学员们呢探讨这个新冠后遗症那它的长期症状呢如何采纳中医的干预的方法同时对这个菲律宾的这个中医药未来的立法发展，学会也提交了他的立场书提供一些建议。那中医的合法化呢，本身呢推动中药发展具体呢表现在教学以外呢，还在这个临床上面、医疗服务方面呢，也有了一个很大的突破，就是我们呢，首次在菲律宾的现代医学中心设立中医部。那这一个呢，也是在这样的一个法律地位的一个前提下才得以实现。所以呢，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黄锡莲，这个菲律宾卫生部的副部长艾尔莫彭沙兰，还有菲律宾卫生部传统替代医学的总干事光坦纪念医院的院长呢，都参与到我们这一个首个中医部成立的开幕式来。大家对我们给予的高度肯定和支持，也是我们中医得以不断发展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条件。这是黄锡莲大使还有菲律宾卫生部副部长对这个我们中医部成立的一个支持。菲律宾中医药发展的这几年呢，特别是中医合法化以后呢，这个发展也得到了世卫组织西太区办公室的一个肯定，所以当时的世卫组织西太区的地区主任还专门来我们中国菲律宾中药中心参访，了解我们如何参与到防疫抗疫，以及如何提供这个中医药的服务在菲律宾的一些具体的工作我们也做了汇报。所以我相信呢，这些每一个工作的展开发展都得益于这个菲律宾中医药的这个法律地位，这个非常重要。所以我们也希望呢，接下来菲律宾中医药的发展呢，能够进一步提高中医教育的一个系统化和专业化，促进中菲之间的传统医药交流，然后带动菲律宾中医药的发展。由于中医的合法化呢，也为中医产业的海外拓展有了新的方向和标的。我们也欢迎国内外的这个相关的产业能够参与到我们菲律宾中医药的发展里面来。那中医药的发展除了教育、临床，它的科研合作有了更广阔的前景。我们也相信，中医药将进一步推动构建人类卫生健康命运共同体。我利用这么一个时间给大家做一个汇报，也希望大家给予指导。谢谢大家。